今天挺热闹。哎呀妈，他家没好养啊180头，妈，这猪这么大呢？这都是400来斤，养了快1年了。妈，这猪都吃啥呀？稻面、豆饼、稻糠啥的吗？哎呀妈，那这猪得老香了吧？那快老香了，我今天得让它留猪蹄子。走了，老婆大爷。这好家伙，你做上老香了，这俩猪蹄子都我吃的。它你看都开始晒甜了都。一天一样。做饭，开喷。给它盛出来，正好猪爪糊上，放点葱姜，别的啥也不放啊，赶紧糊到85分钟。接锅了，这猪蹄子嘎嘎满的，切点配料，香菜、菜椒、绿辣椒。咸盐、醋、酱油、老醋、红油。哎呀，酒都倒上了，那可不。看这菜好行不行？哎呀妈，太行了。咋样？是不是比你平时买的猪蹄好吃啊？呐，又大又香啊。过两天我给你炖点排骨，排骨也香。今年年苞米长真好啊！过瘾吗？过瘾。放点这酱，嘎嘎的。你说爸今天要猪蹄自由是不是？这就完了。呀，今天啥伙食啊？大白菜。当我眼神不好啊？这不猪蹄子吗？咋了？又来蹭饭来了？吃啥饭呢？就回家了。哎呀，哥，他今天过来了没吃？那是从别人家吃完了呗。猪蹄子整白不死啥，你整个麻辣的呀？这早的。你咋又回来了？我太姥爷打电话说想吃点猪蹄子，你做现成给我拿2个呗。是不是你吃啊？不是，我借2个。那拿吧你。大猪蹄还不小呢，来俩大的。我这笨猪的。我说的嘛，咋真大个呢？我走了啊。他太姥爷，他太姥爷有谁呀？谁知道了？我也没见过呀。这大猪蹄真好，太姥爷呀，我也替你吃了啊！回家我给他红烧大猪蹄子。